好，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今天应该是最后一支讲船员的东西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迷路的船员呢，最后剩下有13位还没有进来，然后已经联络了，但是没有进来。那我们就不管了。但是如果你们有在这时间有重新加入的话，我还是给你们进来。那现在整个船里面总共是有166位，到这个时间点是有166位，所以其实我有些加入了，但是他还没有按确定的。那我也就把位置都可以空出来。那接下来就是备取的部分了。那备取部分我就不再这么麻烦，我就是直接一口气全加入，我就是直接把它拉进来，然后那就是大家看一下各自的通知有没有跳出显示了，对，那就是比速度了，因为这边只有66位，所以总共剩下34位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备取呢，总共有50个，所以假设我今天超过的话呢，应该就是按谁的通知谁比较快了。OK， 好，那就这样，来咱们的影片开始，抢四 T。你有一支影片田间的极限上篮，有一个史诗，我田间上五千，那不就传奇？哦，真的假的？你上到5000，应该是暴击的差距吧？暴击差距吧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然就那时候我遇到对手，已经打到铁尖刺的极限，铁尖刺的极限。我那句话意思我想起来了，我那句话意思说铁尖刺打怪伤害的极限，而不是说上到4000，对他还是可以再上去的，只是他的极限大概就在这里。因为我觉得那时候的铁尖刺我已经玩到应该算完美了，这是谁？这是谁？哦，展展，嗨展展，嗨展展，嗨展展，怎么又是一个日？怎么又是一个太阳月亮啊？现在很夯是不是？现在这么夯是不是？太玩别的游戏了，但是需要大家观看，是不用啦，是不用啦，就让他沉睡在那里就好了，好吗？就沉睡在那里就好了。大腿要图吗？我有截到，你说什么图？什么图？什么图？我去打 PUBG， 拜拜拜拜蛋哥，拜拜蛋哥，拜拜蛋哥。等一下，我快崩了。哦，有太阳起来了，太阳起来了，不是太阳啊，台风起来了，台风起来了。弄一颗，这状况很烂哎。还行。但我知道如何抽月亮吗？有啊，开启 Random Dice， 然后打开商店页面，然后抽。要嘛有，要嘛没有。太阳月亮我好像也有抽到，太阳月亮真的是太夸张了，现在真的太夸张了，真的太无敌了，太无敌了。来，你上次带错，超可惜。哎呦，小，完了，我不会念我会员的名字。你叫什么？小右吗？牛，有一个牛，一个力。我要怎么念你的名字？好惭愧哦，各位小朋友要学中，上课要学好，不要学我一样，不要像我一样，不要像我一样。决定了，我要大豪露脸片，也是可以啦，也是可以啊。我可以去后台看一下这个那支影片到底会成长多快。好，现在还可以，现在还可以，现在都可以，先稍微盯一下，还可以盯一下。我不会念哎、欸，你有没有办法打注音？我真的不会念，我真的不会念那个字，我好惭愧哦、喔，我好惭愧哦、喔，天啊！给你打一种血型，一定要转移吗？不一定啊，不一定啊，不一定啊。你说在这里玩吗？在这里玩当然不用啊，在这里玩不用，在这里玩不用，这里玩就随便。啾哦，小啾，小啾，嗨你好，嗨你好，感觉我会输。我现在带地狱了，我跟你讲，我带地狱了，小兵是秒杀了，对方仿佛已经怪挂机，应该还没啦，对方新速度还没起来，又揪揪乐揪哦，揪啦，为什么要揪控个乐？做 YTB 之前要先读好中文，还不只要学中文，英文要学好，不然你都没办法念观众的名字，观众名字真的实在太可怕，太多了。等一下哦，弄一个，再弄一个，哎呀，不给。不给，没事，很多人都不会念，看了三个月下载订阅，真的吗？然后一订阅就是直接用会员，好感动哦，谢谢你小啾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可是私下一起打要吗？看情况，私下我通常不会一起打，私下通常我找你一起打的话，都是要拍片的时候，对我通常没有不会找人一起私下打，我通常不会找人私下打，通常都是找私下找人拍片。有啊，拉复制，拉再拉。我只要撑住这一波，我就这一波起来我就会过，这一波起来我就够。我会直接念牛力，小牛力吗？我原本想这样念，可是想说牛力这两个字也太难听了吧？牛力，有了，月亮起来了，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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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哎呀，觉得我要拉一下。
哎、欸，不行哎、欸，怎么觉得有点弱？怎么觉得弱弱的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啊、算了，先不喝。等一下，怎么觉得弱弱的？怎么觉得弱弱的？没有很强，没有很强。哦，对方是用那组哎、欸，就刚想，我原本之后等一下玩的话，应该会想带的，就是太阳、月亮、祭品、配祭品、配祭品。看我死，哎、欸，对方也死，我也死 ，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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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过过过过过过过，一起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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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看一下，哎呀，没有。哎呀。哎呀，哎呀，对方也快崩了，对方也快崩了，我也快崩了，我也快崩了。啊，有了，有了，我已经不用怕小兵，我已经不用怕小兵了。我现在小兵无敌的状况，我现在小兵无敌，我现在小兵无敌，我现在小兵无敌。哎呦，他点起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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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我也小兵无敌，我也小兵无敌，我也小兵无敌。继续，我继续成长，我继续成长。我现在两颗一星已经涨到两颗三星了，两颗三星了，四星啊，四星啊，四星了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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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直接涨到七星，七星月亮，七星月亮，这个涨到四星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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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从一星直接涨到七星吗？要从一星涨到七星没有了，哎呀，算了，没关系，旁边有个五星爆，这边还有个，这边还有个，这边还有个在涨，这边还有个在涨。五星，直接涨到五星，七星，七星，拜托，七星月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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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六星，这边不用七星月亮，真的，这边不用，这边不用，炸掉我没事，还行，炸掉那颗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七星太阳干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最好给我好一点啊，你哦，干，等一下，我要拼一下哦，来个七星月亮我就过，跟你讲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！我现在不讲话，我现在不讲，来来来，我现在这边有，我现在这样子的速度，我在犹豫要复制，我现在没有，来一个，不行，来一个。哎、欸，其实不行，好像没有什么用，好像没有什么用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哦，这一局刺激，这一局刺激。等一下，四星有了，我不点亮没关系，我要的是他的攻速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刚才这台风，我这台风有点扯，我这台风有点扯，我这台风有点扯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等一下这台风太夸张，太夸张！妈的，一起一起，我跟你拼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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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底谁赢？我看你现在没点亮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你讲，你最好给我点亮，最好给我点亮，撑下去，拜托，撑下去，撑下去，撑下去！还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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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还行。欸、我看对方，对方现在有月亮，有一个五星的月亮，五星的月亮，五星的月亮，五星月亮知道六星的太阳，五星月亮知道六星的太阳。我这里是有，我算了，讲不出来了，算了，随便，没关系，就点下去吧，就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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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现在完全不敢动，我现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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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觉得伤害已经完美，你知道吗？哎、欸，我的七星月亮的太恶心了，不是？哎、欸，两颗七星月亮，两颗七星月亮，看到你们的暴击，好像真不知事前的这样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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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可以啦！没看到台风喷阵的，真的太屌了，真的太屌了，真的太屌了，真的太扯了，这真的太扯了。哎呀，我要继续升上去了，我要继续拼一下，我要继续少拼一下。没关系，按掉无所谓。我要。拉一下，等一下哦，
我现在每一个动作都很谨慎。六星，我操！哇靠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蚊香，等一下，蚊香有点，等一下，我应该点亮的。有，好，我要点亮，伤害很重要，对，伤害很重要，我现在伤害跟暴击很重要。不行欸，这个组合，小兵血量是20几万，现在20几万，现在已经是元素台风的极限了。现在大概是不是元素台风极限，还行。好，我们现在打锁王，我已经不行了。哎、欸，对，我的死亡，等一下，来，我的。啊，完了，我等一下，拼一颗，等一下，干，我忘记了，等一下，对，没地狱不行，我晃神了。拜托，长出地狱，有了，长起来了，完了，赢了，回，也不是赢，就是可以压回去，然后我的地狱两边都吃，等一下，撑住，七秒，六五四三二一，没关系，降星给他降，对，我忘记地狱很重要，不行。好，被降，好，没关系，再点，点不亮，我点不亮。等一下，拜托，我打不赢吗？啊，可以过。给我一个月亮，有了，好，不动。好，双辅助吃亏。可是对方也算双辅助，因为他是祭品。哎呦，我跟你讲哦，现在打小兵我先哦，各位对面的啊，展，你给我注意一点，太夸张了，只要有小兵我就稳赢，有小兵就赢，我欢迎，给我下去，你现在可以输了，差不多可以下去了，初期的话有祭品会比较稳一点，哎。行吗？哎、欸，有，他撑住，我一下，我靠，这个组合，哎、欸，这组合真的强，辛苦你了，展，辛苦你了，展，真的是七星月亮配上，哇塞，这个哇，这个组合真的不错。这组真的不错啊！月亮啊，因为我两颗月亮七星，真的，他月亮啊，对，他月亮没七星，对，如果七星就可能不一定了，对，就很不一定了。看太恶，敢不敢用这些爬阶？我就不要。哎，其实也可以，因为毕竟蛮稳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哎，我看这边血量多少？这一组的血量小兵到46万哎、欸，可以到46万哎、欸，月亮不就看谁先七星吗？真的。这月亮真的太夸张了，小周也是，哦，还行，好，我用这队爬呗。如果什么组合想要跟我分享或跟我一起演示的话，就在 Discord 里面私下留言给我吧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。另外 ，Discord 群已经开放了，如果想要跟我聊天或跟我一起玩的话，欢迎进来吧。虽然我不常出现就是了。